不论粗细，装叉不论瘦，我是你的教练杨晨大神。然后静姐这样，那个还是按照我们上一次那种沟通方式来解决您在打混双当中一些问题，对吧？然后上一个呢，我们是以后场为主，对吧？然后现在来以往前的写法为主。但是以往前你打混双，其实对于你们这种普通的爱好者，没有到达这种竞技层面的来说，其实它就是一个叫做无脑不起球，就是不管什么球你不能往天上打。那你不管从接发球开始，你就要不管它发多好啊，它发的嘟往下，你也想办法不行起。放球，对，你想办法放推都可以，接发的感觉还是跟刚刚一样的。好，来，我们来开始。好，谢谢。左手抬起来，左手往前挥，像一个老虎一样。左手，来走。好球，你看啊，你这一步才到这儿的，那个网口在这，人家放个这里怎么办？跟过来，跟你站这里毫无意义，你站这里什么球都接不到。但是如果你站在这个地方，你至少还能帮你拦到那手一个点，对不对？你站这里的手哪？这里你也守不到，这全都，这里全部都失手。好的，好吧，来，好，上去，对，弄他。好，你看这个时候啊，你看，比如说，对方有可能会勾球，对不对？但其实勾球的概率是很小的。那我们可以说，你放这个位置来说，你可以往这里走一步，也把勾球路线占住。对对，你不是说勾球要防到中间才能固啊？我们可以往前压，给他施加压力啊。我站这个位置，他敢勾吗？对不对？他不敢勾了，他要从眼前过，你不是直接冲到这个位置来，对不对？你可以稍微侧一点，冲到这里来，看着他，他肯定怕。好球，很好。来，你看扑的不够凶，他回放了吗？好，你看我来，看我来做一次，看我怎么做的啊？我弄死你，我也不管我。哎，你看吧，我刚才是不是犯规了，打网了？对对对，我打一次网对他心理打击多大。我操，这个哥们这么猛，我下次不敢放了。好，上去弄他。对，好球，还可以再凶一点，反正你要记住一定要凶。就是其实作为女孩来说，因为大家都觉得女孩子好惹，就要往女的打，你多捶她几下她绝对怕，你知道吧？所以说在接发球这种小球的时候的处理，无脑怼，反正就怼她就完了，反正气不要挑，你怼他，你们就有机会进攻，你挑了就什么都没了。看了今天的教学，同样今天也是521，有没有和心爱的人在一起呢？如果你有想送心爱的人羽毛球拍的想法，我建议我们今天拿的这一把金红是一把非常不错的选择，299块的价格，这样的配置，而且它的打感真的非常哇塞，并且我的球拍全部都是45天无理由退换的，包线包邮包手胶，你可以看看我们的详细测评，然后做决定。回顾中国这几十年来，我来接受的打球的拍子文化，其实真的能够融入中国文化的球拍少之又少。那这一款金红啊，全身都充满了中国绘画元素，灵感来自于洛神赋。球拍的涂装采用祥云、锦鲤、莲花等寓意吉祥的元素，布局柔疏密有趣，繁而不乱，细节非常满。清雅的底色搭配蓝色的水波，暗藏莲花，金红的锦鲤，你拿到这块球拍，你真的会觉得它是一个充满文化的一个艺术品，并且在拍框下面印有宛若游龙翩若金红，那整个球拍的参数也是非常好上手，公拍重量79克，平衡点302，推荐磅数在24到28磅，价格299，全拍的配置直接拉满，日产30的材料，超细的中杆，直径仅为6.5毫米，软硬度适中，这样的中杆放在市场上，像一些龙牙，包括二姐夫，他们的中杆直径其实都是这个6.5毫米左右。拍框是用的标准的合适的铅细型拍框，比一般的进攻的合适拍框细了20%，确保挥速稳定、容托力，让这三者平衡，满足大部分羽毛球爱好者的需求。这个球拍的重量在4U到5U之间，挥动起来比较快，平抽、反手和防守非常轻松。它有超过300的平衡点，整个球拍的重心靠前，能够保证在对打当中，特别是双打，像往前的封网、后场的进攻和高远球，拍面的反弹和下压灌许，降低了它的上手难度。我可以毫不夸张的说，目前在整个市场以内，300块这个区间，要配置有配置，要颜值有颜值，要文化有文化，一款女性的球拍，金红绝对是你不二选择。有情人终成眷属，不光是今天，每一天和深爱的人在一起，应该都是情人节。我们作为热爱运动的男生，我认为一定是你要结婚的首选考虑伙伴，因为我们热爱羽毛球的人真的很纯粹、很阳光、很靠谱，对吧？顺便我也自我推荐一波，我们的金红，在我们评论区还淘宝店铺国语严选，只要299，包线包邮包手胶。
不好打，45天无理由退换，谢谢大家支持。